大家好，欢迎来到 Mandarin Corner， 我是艾琳。在之前的视频中，我们探讨了中国人不仅不想结婚，而且离婚的人数还一直在飙升。1980年，离结比仅为5%，即平均每100对结婚夫妻中有5对离婚。然而到2019年，这一比例就超过了50%。那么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中国离婚率这么高呢？今天我们就来到街头，听听路人们的看法吧。你觉得为什么现在离婚的人那么多呢？男的不行啊。我个人认为的话，是因为很多人在走进婚姻之前，他没有去理解婚姻跟恋爱之间的区别在哪里，尤其是男生。女孩子从小，比如说从很小的时候，就会被自己的父母或者周边的人说，以后你进入到婆家，或者是你结婚了之后，你该如何如何。但是男生其实受到这样的教育是相对来讲比较少的，所以大部分的女性在进入婚姻之前，其实是做好了一定程度的心理准备的，但是男性其实没有，毫无准备的进入婚姻的时候，就会有巨大的落差以及矛盾的产生。鼓个掌啊！男的不行，男的不行，男的就是不行。好，姐，来说一下哪里不行？现在的男生就是可以像蜘蛛一样劈几条腿啊，对吧？而且就是他破坏感情以及破坏家庭的成本相对来讲太低了。就比如说女性她需要付出生育的代价，或者是说料理家事以及做家务啊等等，还有要兼备工作等等，但其实男性在婚姻当中扮演的角色，其实大部分时间来讲只是他自己而已。那其实这种传统观念在以前也是存在的，为什么现在离婚的多了，以前而没有呢？因为女性不愿意忍了呀。因为现在的女生自己就能赚很多钱，我为什么要忍啊？对吧？你赚的还没有多，你还对我要求那么多，对，凭什么？谁啊？王嘉尔。对，王嘉尔我可以忍一下。王嘉尔。好，让王嘉尔来。王嘉尔。您觉得相比您那一代人，为什么现在的离婚率越来越高了呢？离婚对我们那代人呢是一件很羞耻的事情，现在已经很随意了。前天结婚，过不了2年就随便他就可以离婚这个事情。现在的女孩子没办法说了，已经太开放了。以前女孩子就是脸红，现在哪个女孩子出来有脸红的感觉？做什么事都没有这种脸红的感觉，很多男生都见不上这个脸红的感觉了。不管是谈恋爱还是结婚，可能就是更需要的是互相的磨合，互相的宽容。但是我们这代人可能少了这一点，都是自己的自主意识比较强一点。你觉得为什么现在离婚的人那么多呢？男的没负到男的责任，女的没有负到做女人的责任。那你在家庭里面你负什么责任吗？我都还没结婚的。哦，你还没有结婚哦。对啊。那希望找一个什么样的呢，大哥？希望找一个腿粗的。什么是腿粗的？腿粗的，为什么要腿粗的？哎呀，我也不懂。就是自己喜欢这种。我就喜欢腿粗的。你要多粗啊，才是你喜欢的类型？那个运动员嘛，跑步的那个，我是喜欢那种，但是你不可能找到那种的。哦，你是说喜欢那种有肌肉的，不是胖的？紧实一点的，腿粗一点的。特别是贵州那边的。哦，你怎么知道？我肯定知道啦，贵州那边的都是山嘛，爬山嘛，那边的人腿肯定粗了。那你没有去那边找一找，有找到吗？找到这不结婚了吗？去找的时候为什么没有找到呢？可能是人家没看上我吧。你觉得是哪一点没有看上？没魅力，没有男人的魅力啊。你觉得什么样的男人有魅力？负责任的男人有魅力。假设您未来找到一个媳妇儿，然后突然发现感情不合，那你会离婚吗？还是继续过着？感情不合，那我也不会结婚的。那万一他结婚之后腿不粗了呢，减了肥呢？说女的减肥很难减的。我是觉得现在的社会好像诱惑力很多，然后好像大家对感情不那么真诚了。以前好像更注重从一而终，然后现在好像就
大家都在追求真爱，哪怕是结完婚之后也在追求真爱。如果是这样的话，你觉得出轨的多吗？我感觉是多，可能跟自己看到的案例也有关系吧。一般出轨男性多还是女性多？我身边接触的是男性多一点。你觉得这种出轨之后，女性能原谅的，就是不离婚的多吗？也有，一开始好像是女性基本上都是这样子的，第一次好像都会选择原谅，然后次数多了吧，然后就会开始更注重一些自己的权利吧。可能这个时代比较彰显自己的个性吧，然后觉得我比较重要，然后可能两个人生活在一起就有很多的不可避免，有很多摩擦，然后可能大家没办法去可能接纳彼此的不同，没办法接纳，就会可能大家就会越来越产生更深的隔阂，就导致离婚。对，我觉得这个社会比较没以前那么的简单了嘛，单纯了嘛，所以比较容易出现这种问题。哪种问题？就离婚率高的问题。对。你呢？那我继续问你。他可能不太适合这个话题。没关系，我继续问你，等会儿你可以换一个话题。可以换了，我觉得这个话题好沉重。这个不沉重啊。因为这种话题我觉得好容易被骂。不会吧？你没有说什么呀？离婚的很少。就你没有去对吧？去攻击别人，为什么别人会骂你呢？因为有些人会觉得你说的东西观点不一样嘛。那让他们说呗，外国人看的还好。对，我们没有中国人，没有中国人。那可以说，那随便说。就是给他们。你这样说我就放心了。好，那你接着说，好，来吧。就可能现在的一个社会嘛，就女生要求也比较高嘛，有点钱也爱出去玩嘛。她不像我们父辈那个年代的人，就比较简单一点，从一而终嘛。感觉那一辈的人就从来不会想离婚，因为他们会觉得离婚是一件就很不好的事情嘛，比较羞耻的事情。以前在村子里面，可能离个婚，这女的就会比较让别人会觉得比较那个嘛，比较丢人是吗？对，比较会被别人说。很多人邻居会讨论你的这个事情。那你觉得现在的女人如果离了婚的话，还会被人说三道四吗？没有以前那么夸张了。这个现在我们女生的独立性比较强，对，不会在乎男生的一些看法了。他大男子主义的话，我们是不会像以前那么容忍，那么隐忍，然后有权利独立自己出去工作之类什么的。我觉得他说这一点也是很重要的一点。现在女孩子会比较独立一点，以前的女孩子的话，可能都是只能依附男人在家带小孩的比较多嘛。但是现在我感觉女强反而男弱了很多，现在很多男生还比较弱一些。在哪一方面弱？包括工作，对，赚钱的方面。因为很多你觉得这个会导致离婚吗？会，肯定会，这也是一方面，而且我觉得这方面的话还蛮大的，可能占30%。为什么男生赚钱比女生少了呢？那你要换位思考一下，如果你，比如说你一个月2-3万，你可能你觉得你老公2-3千而已，你可能会觉得就是怎么那么不上进啊？日积月累下来的话，你就会觉得就相互的就有点矛盾。你说女孩子会希望自己的老公比自己收入高一点？也不是说高一些，就是差不多匹配。对。我觉得吧，就是以前车慢马慢，一生只够爱一个人，就是寄个书信嘛，都要等很久才会就是拿到另一个爱的人手里。然后现在网络发展很发达，在微信上你可以同时聊好几个，就是这种感觉。我觉得可能个人意识觉醒了吧，可能还是大家都比较明白自己有个人的幸福要追求，不一定非得要绑架在这个婚姻里面。我个人感觉一个是性格上面的不符合，然后还有一个就是价值观上面会有出入。可能一开始觉得看到的都是彼此好的那一面，但是随着生活当中的鸡毛蒜皮的事情，柴米油盐酱醋茶，那可能很多就是彼此发现了不合，然后最终就会分开。我身边都会有出现过这样的朋友，说来说去都是因为家里面的很多事情价值观的事情不合，然后就分开了。没有什么原则上的问题。对，也有原则上面的问题，所以我是觉得
当他们出现了原则上面的问题了之后，愿意去处理这个事情，并且分开，其实我觉得是好的，而不像我父母的那一辈，可能是为了子女，可能他们当时更多是依附于男性去有收入，那这样的话呢，给予他们的勇气可能缺乏了一些，但是并不说他们没有。现在的女性更加的独立啊，更加的以自我的开心啊，我今天开不开心，自己的需求，对自己的需求，自己的这种生活方式，生活的这种节奏。而像我身边有朋友单身的朋友，我也会问他们，我说你们为什么不去啊有另一半啊或干嘛？他们就说我生活的很好啊，你突然来了一个人，反而打乱了我的生活节奏啊。后来我才知道，原来是每个人都有自己希望的那个生活节奏。除了前面说到的那些关于就是性格不合呀这些原因，你觉得还有其他的离婚的原因吗？负债有这个吗？有的，就是谁负债？好震惊，好震惊，是不是？我身边是有的，就是因为你有一纸婚约了之后，就是债权和就是债务的东西是捆绑的。就我所知，就是我身边的有人是因为债务的关系不想惹上身，所以选择了分开。你是说夫妻双方其中一方欠了很多债，然后另外一方担心自己被卷进去，然后离婚？是的。身边离婚的人多吗？多。身边的人都是因为什么原因？我认为在亲密关系里面应该是有情绪价值、情感价值，还有责任等等，所有东西是包含在内的。那么女孩子她走进恋爱关系的时候，她通常是刚开始的时候她可能不会过于的投入，但她会随着这个感情的深入更加的投入自己，或者是奉献自己，对不对？但是男生的话可能在一开始他会过度的美化自己，把自己变成一个很不错的男性，但是这个东西只是暂时的一个伪装。那么随着关系的深入，他会越来越做回他自己，那就会有巨大的情感的悬殊。对，所以你那个朋友就发现这个人不是他原来认识的那个人。对，是的，特变，太会装了，很可怕。结婚了吗？我吗？还没有。不要结，就是考虑慎重，就是要慎重。对，就也没有必要说就是很消极的去面对这个事情，因为毕竟还是会有很好的亲密关系存在的，只是说比较看运气。其实说我觉得很少有男生会愿意说去跟你不停的去磨合这个东西。对，还挺多的，因为平时身边感觉就是同学单亲家庭很多的。那你知道他们因为什么原因吗？好多就是在父母结婚的时候，好像就是家里不太景气，然后就是孩子长大一点了，就感觉母亲多半是母亲，好像就去追求自己想要的那种经济生活，然后就希望嫁个更好的。对。身边有吗？就身边有小辈的人？太多了，已经没办法举例了。现在随便哪一打听都是随随便便都是邻家都这家离婚那家离婚，根本就没办法说。有。他们都是因为什么原因呢？就是两个人刚在一起的时候都挺好的，然后时间久了吧，然后就发现感情不合啊，或者是性格不怎么合适这样子。好像我认识的没，因为我认识的结婚的都比较少，有的结婚的比较幸福，都是比较幸福的，然后剩下大部分都是没有结婚的。身边有多吗？不是很多，但是有。都是因为什么样的原因呢？两个人成长的路径不太一样了吧，就是认识时间比较久，你7、8年之后两个人都不是之前的人了，就现在这个他们都不太合，渐行渐远。对，很多啊，很多。他们都是因为什么原因？由于出轨的也有，是吧？现在出轨率还挺高的，男女好像都差不多持平了。对，不光男性出轨，真的现在女性出轨也有。你觉得通常就是女性出轨，男性原谅的常见吗？不常见呀，大部分还是男性出轨，女性原谅的比较多吧。可能还有一部分原因是，就是
女性还属于比较处于这个传统和这个相对弱性的群体，受道德约束好像会更多，就是这个女性出轨好像更难以原谅哈。确实，我身边也很多同事、朋友、同学，有很多都离婚了。你觉得一般是因为什么原因？有出轨的，是吧？对。因为现在女性这个现在出轨率也挺高的。对啊，女性现在女权主义也开始女权主义嘛，现在也崛起了啊，挣的也比较多，也不会比男人少，是吧？也不像以前封建时代的说女性是男人的什么私人物品，是吧？还有什么婆媳矛盾啊，也有一些朋友，我一些同事也是婆媳矛盾离婚的，就是那种婆婆跟媳妇住在一块儿的啊，处不过来嘛。假设你媳妇儿跟你妈妈吵架，你会帮哪一边？那我肯定帮我媳妇啊。那万一妈妈生气了呢？妈妈生气哄妈妈呗。那既然离婚的这么多，你觉得婚姻还有它的必要性吗？我个人觉得没有，我就只是个人看法。当然婚姻有它存在的合理性，必要性，不好说，不好说。那就是结婚跟只是谈恋爱，它有什么区别吗？在现在这个社会，我觉得结婚在现在的社会上面，更多的是一种两人关系的绑定，它有一个心理上面觉得有一个情感的一个联系，还就是它组建成一个家庭，也是一种承担风险的一个方式吧。对，我觉得结婚可以结，生小孩的话要慎重。生了就没得回头路了。没有，因为小孩是无辜的嘛。而且我觉得婚姻是两个人的事情，但是如果说生了小孩，可能就是两个家庭的事情。这是不是现在在中国啊，对于女性来说，找一个还不错的老公比较难呢？相对来讲是蛮难的。我觉得好男人基本在大学的时候流通性就已经没有了，具备又贴心又能干又懂事，然后又有责任心的男生，其实非常非常非常少。所以我觉得大家要对男孩子提高要求。对，就是男孩子要对自己提高要求，然后周边的人也要对他提高要求，因为大部分的人这样录完之后效果不会大吧？大部分的人对男孩子的要求都太低了。大部分我们说大部分，不是说所有哦，不是所有，说是大部分。男性们不要对号入座，没有在搞男女对立。对，没有在搞对立，只是说，就我们遇到的事情。对社会来说肯定是有必要的，就是会让社会更加稳定嘛。毕竟结合在一起了，有了家庭以后，你就有了顾虑啊。但是对个人来说，就是个人的选择。你如果觉得这人还行，你想和他一起相伴到老，就一起扶持有个伴儿的话，形成一个稳定的关系，就可以考虑结婚。就是谈恋爱可以随便谈，然后结婚的话，你要是觉得合适的，你可以找个结，但是孩子就不要乱生就可以了。结婚跟谈恋爱有什么区别呢？就更加稳定。你比如说我谈恋爱的时候，我今天分手吧，但凡有一点点两个人有矛盾，就是分手吧，别见面了，拉黑删除。然后但是结婚你就不行了。我觉得很有必要性，因为这个你看，像一个人的成长，他不是说我管自己就够了，他需要面临，就像刚才说，了解自己通过什么了解？亲密关系是一个特别大的这个修炼场，这个亲密关系。进入婚姻，其实我觉得对于个人的成长，其实是比你自己过，其实要挑战也要大得多，但个人成长就也大得多。所以这个就是你看他有没有愿不愿意经历这个成长。你要说我就不愿意经历这个，我就自己过一辈子挺好，我觉得这也是一个个人选择。现在离婚率这么高，你觉得会让年轻人更恐婚吗？我觉得会有一点。我现在都是吧，我都已经结婚好多年了，没有。但是我感觉可能会有一点，就可能你的下一代嘛，就可能会觉得反正结了还是要离的，还不如不结啊。对，现在不婚主义也挺多的，也挺多的。身边有吗？就是你身边小辈的？有的。假设你未来的孩子说，哎，我就不结婚了，你能接受吗？我觉得我这方面我挺开明的。不愿意了不？然后他是他嘛，我是我嘛。就是那一方支持，一方不支持了。后面再说呗，就是人的观念会改变的嘛。
通常这种离婚后啊，你觉得父母哪一方抚养小孩会对小孩好？看我刷到的视频吧，基本上都是说妈妈会对自己的孩子更好一点，因为毕竟是自己的孩子。然后父亲的话，跟着父亲好像就有了后妈，然后就感觉有了后爸这样子，这样一句话。对，但我觉得其实应该是给男的，但是现实当中是女的多一点，因为女生她10月怀胎肯定会更舍不得。为什么要跟男的？因为不要影响我找下一个。为什么要跟男的？因为就是男人他本来就应该付出他该付出的代价，就女性付出了生育代价，那养育的代价是不是应该要男性来付出，这样才能够双方平衡一点，对不对？很多人会说，小孩跟爸爸，然后爸爸就会有另外一个老婆，那这个小孩就有了后妈，就会再有后爸，就可能小孩会在这个新的家庭里找不到自己的位置。那他跟女的，他难道就可以找到自己的位置了吗？这个提议，对不对？我觉得很多时候的很多问题，它是基于对女性有要求而提出的，但其实这个问题本身，如果你基于对双方都有要求的情况下，其实它在哪一方都是问题都会出生，所以我觉得这个问题本身就不是很公平。反正我是觉得我没有能力或者完全没有准备好要生一个小孩的打算，所以我不会生小孩，我也不太想进入婚姻。其实大多数妈妈会比较占得多一些，因为毕竟是自己的心头肉嘛。对，真的女生占的比较多一点。是法律判给他们，还是他们自己和解？自己想去要争取这个东西嘛。一般妈妈都会想要自己的孩子的。对。那爸爸呢？不想要吗？爸爸他结了婚之后，另外娶了之后，他还会再生小孩啊。这个小孩是妈妈的一个心头肉，是从妈妈掉下来的一块肉。他更舍不得。对，他爸不是爸爸生的，是妈妈生的一个。那跟哪一方会对孩子好呢？妈妈呀，因为妈妈从小都是带他长大的，爸爸他负责的是主要是赚钱。那你觉得父亲在孩子的成长过程中能提供什么样的角色呢？就是父亲也很重要，我觉得。教育。陪伴。陪伴，对，因为缺了父亲的话，这个孩子他的性格就容易胆小。对，容易叛逆一些，容易内向。对。那你觉得就是中国的普遍来说啊，父亲们有没有尽到父亲的责任？还是有，我觉得还是有。我觉得比较少。对。我身边还是蛮多男生对小孩还是蛮上心的嘛，就是工作之余还是会多想一些陪着小孩，包括我也是一样。你们也有小孩是吧？是一个两个？一个。男孩女孩？男孩。那1岁多。那平常你也带的多吗？会带。带的好少。你看人家看就不一样吧。我下班的时候会多带一些。那是不是他在上班没办法嘛？回家也带的很少呀，基本上奶奶在家的话他就不会动手的。听到了没有？要改一下哦。相对来说会比他少蛮多的。所以说父亲的一个角色也很重要的。听到了没有？很重要的。要多带小孩出去玩，特别是男孩子，对，需要父亲的一个形象。对，你要经常陪伴他。对。好，这样又让你们反思了哈，让父亲反思了。现在我也经常会带周六周末啊，会带他们一起出去玩这样。有在。我觉得多一点陪伴会比较好，以前真的带比较少，现在会好一些。有在进步吗？有，值得鼓励，值得夸奖啊。那肯定是妈妈。对，我身边好像真的有一对儿，真的有一对就是重组的家庭，他就是他的爸爸带着一个儿子，然后那个后妈妈带着一个女儿，你就能很明显的感觉到那个男孩子就是在家里边非常的小心翼翼、畏畏缩缩，反正就是可能跟着爸爸的话就有后妈，在后妈眼皮子底下生活肯定是不太轻松。对。你觉得离婚对小孩影响大吗？这个不是一个大能够概括的，是非常非常非常大。就是有一句话叫做一个破碎的家庭很难有一个完整的灵魂。总之离婚对一个小孩子的影响是非常非常非常大的，他用一辈子都没法弥补。这个孩子的性格呀为人处事啊都会有非常大的缺陷。
长大以后就是没有办法去改变的，因为我父母从小就是离异的。那你觉得你父母的离异给你带来什么方面的影响吗？最大的就是自信和自卑的问题。就是你从小在缺爱的环境下长大，你就是长大以后你就不自觉的去自卑，去很小心翼翼的看待就是和人相处。但是像那种幸福家庭孩子长大的，他就是非常大方，落落大方，非常自信。假设啊，就是您的父母当时因为你没有离婚而互相忍让，你觉得是离好还是不离好呢？从我的观点，因为我虽然没法倒流，我知道离肯定是对我产生非常大的伤害，所以我现在选择不离。我想试一试不离的话，会不会有不一样的结果？对对对，小孩跟女方多一些吧，应该。那你觉得跟哪一方会对小孩更好？我觉得跟女方会好一些。为什么呢？男方的情感上照顾还是太少了。啊，那这种离婚你觉得对小孩影响大吗？我个人觉得其实没有那么大，就是两个人痛苦的在一起，小孩其实他也不傻，他也都明白的。给母亲吧。为什么？我觉得从小就是说我们孩子对母亲有一种依赖性，母爱的那种依赖，一想到有什么伤心的事、哭诉的事，都会去找母亲，而不是去找父亲。我觉得跟妈妈的多吧。因为现在本身很多在这个家庭孩子的抚养上，就是父亲缺失的这个现象就比较严重，所以如果要让孩子选的话，大部分肯定是愿意选妈妈，也有一部分就是女性她家庭主妇就是没有工作的也很多，所以当谈到这个孩子赡养问题的时候，可能女性就不占优势了，所以可能有的是被迫的判给了爸爸。男方，我个人觉得啊，就是可能跟女性的会比较好。我为什么没有说妈妈？是因为我有侄女啊，因为她从小没有得到过妈妈的这个角色的爱但是呢，她得到的是女性的。那女性的角色是由我妈妈，就是她的奶奶和我，就是我姑姑嘛，去给予她的。我会发现。会恰当一些，因为毕竟很多女孩，尤其是抚养女孩子，当她的年龄到了青春期阶段的时候，她会有很多的女性的闺蜜一些的话题更加亲密的话题，她需要去聊，那她可能不太好去跟父亲去聊。对对对。那你觉得离婚对小孩影响大吗？我觉得是有影响的。他们会变得比较的敏感没有安全感。然后呢，即便是他们有安全感，那肯定是他从外面要得到比平常一般人来说要更加足够的关注如果是说不足的话，他会就是往错误的方向去走。那一般就是结了婚肯定有小孩的也会挺多的嘛，那这种离婚之后小孩一般会归谁呢？不用说了，小孩也接受了。现在的小孩可以接受这个东西，好多都可以接受这个东西了。这对小孩有影响吗？性格上的肯定有一点点影响。你觉得单亲家庭长大的小孩跟就性格有缺陷，肯定有缺陷。哪一方面呢？不够阳光吧，不够勇敢。那现在像离婚率这么高了，你觉得会不会让年轻人不敢结婚了？反正都离了要。这个你问问你们自己内心说说，你们都是年轻人，你们说说。我们这个年龄段的反正是不喜欢这种情况下，这种情况越来越严重。担心吗？担心没办法担心，担心我们担心有什么用？我们现在已经做不了年轻人的主了。你有小孩吧？有呀。那他们怎么样呢？没办法说，都一样，全国都有。我觉得这个问题全国都一样。提出离婚的是男性多还是女性多？女性吧，女性多一些，我觉得。因为女性可能在婚姻里承担的多一点儿，更容易厌倦。我不知道。你觉得是吗？你觉得在婚姻里面是女性承担的多吗？反正我的家庭我肯定不是这样的，但我感觉网络上好像都说的是女生要带孩子啊，婆媳关系啊，然后要做家务啊，什么乱七八糟的。可能他们会更累吧，所以就是他们提出的会多一些。我猜女性会多一些。为啥？
可能中国男人太差劲了。我开玩笑。没有吧，就是婚姻对于女性来说，其实束缚还是蛮大的，就是在这个责任分担上面不对等吧。传统来说男方要去挣钱，但是现在男女方都在挣钱，但是回家以后你家务事要女方来做，孩子要女方来带，再加上一些可能什么婆媳关系各种乱七八糟的问题，我觉得女方的压力挺大的。可能是女性多一点，我身边是这样的，反正。你觉得为什么呢？现在我们的女生就是真的很有独立的思想，然后每个人都是自己人生中的大女主，她会为了追求自己理想还有自己的人生目标去自己拼搏一下，不再依赖于就是自己的丈夫或者说自己的家庭。女性稍微多一点嘛，我个人感觉也不一定正确。为什么呢？因为我身边的好像朋友中好像都是一般大部分都是女性提出离婚的。好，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对于以上的回答，你们有什么看法呢？欢迎留言讨论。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的话，那就请给我们点赞、转发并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拜拜。